那么这个地方整个五蕴呢，我们解释一下啊。这个五蕴本如来藏妙真如性的意思啊，就是讲到古人有一句话，我们做一个总结哈，说是梦里明明有六趣，醒后空空无大千啊。就是当我们迷惑颠倒的时候，我们在做梦的时候，我们真的感觉到我们真的是有一个五蕴的身心存在，我们有一个色身，有一种感受，有一个想法，有一个造作的功能，有一个了别的心思，真的是有。当我们心啊梦表示我们是随顺于攀缘心的时候，我们真的感受到五蕴在障碍我们。但是醒后空空无大千，但是当你回光返照，整个五蕴你从什么地方来的时候，我们发觉到五蕴的本来面目，其实它本来就是如来藏妙真如性，本来就是清净本然周遍法界。所以当我们回光返照的时候，五蕴再也干扰不了我们，我们反而可以利用我们的五蕴身心来忏悔业障，来积功累德，来求生净土，它变成一种修行的妙用。所以五蕴到底对你是障碍，到底是一个修行的妙用，关键不在五蕴，关键在你自己，是你决定的。你要向外攀岩，五蕴就变成障碍；你要回光返照，五蕴变成一种清净的妙用。所以从这个五蕴本如来藏妙真如性啊，我们知道一个人生的真理啊，就是生命当中啊，但除迷情，不除其法。就是说，你不要去改变外境，你不要去改变那个已经出现的因缘法，改变它都没有用。你改变你的观念比较重要。问题不是它障碍你，是你自己产生执着，你自己障碍自己。所以我们讲但除迷情嘛，不除其法。问题是我们自己是不是能够觉悟那个道，而不是怪说我因缘法怎么样，我业障深重，讲这个都没有用，对你都没有帮助了。你看，我希望我们今天从这段要养成一个思维的一个，就是说你要训练一种思考模式。其实楞严经就告诉你，你遇到事情怎么思考。比方说，我们讲病痛，修行人每天都有病痛嘛，我们过去都造过杀业嘛，很正常嘛。这个杀业有这个业力呢，就行业发现怎么样哪里怎么病痛。病痛本身不可怕，问题是你怎么想，你去想你怎么去面对它。你说哇，病痛是障道因缘啊，那就完了。那病痛果然对你产生障碍，因为你把它定位做这是障道。我们听听看藕益大师对病痛的看法，他说：病是无备良药，消除我无始的妄想，看破此生希望，深达苦空无常无我关门。藕益大师把病痛当作一种真上的功德。他说病是我的良药啊，我因为有病痛，我才消除我的妄想。我要不生病的时候，我想做什么做什么，打很多妄想，这个比修止观还有用啊。然后消除我无始的妄想。第二，看破此生希望。有病痛我就知道这个色身是暂时的，靠不住，我要赶快寻求解脱。有病痛就有死亡，所以从病痛当中就是一个警告嘛，我有一天要面临死亡，无常。然后呢，我们对色身的执着会降低。第三个呢，深达苦空无常无我关门，增加你的无常苦无我的观照智慧。你看，破除妄想，舍离身见，增长观智，这三个功德哪里来？接待有病尽儿，因为有生病的关系。小乘佛法习惯性把某一个东西定位说这个是好，这个是不好，产生法执。大乘佛法习惯性不这样子，大乘佛法说好当中
有不好，不好当中也有好。那么关键在存乎一心，你想的对，它对你产生好；你想的不对，它就产生不好。好不好是你决定的，不是他决定的。我讲实在话，外境本身没有好坏，它是如实把你前身的业显现出来，好坏它对你产生障碍，它对你产生帮助，是你的心决定的嘛。你要是颠倒了，那所有都构成障碍。梦里明明有六趣嘛，但是你要觉悟的，在这个当中产生它的道。醒后空空无大千，所以我一再强调，五蕴当中最重要就是这个响应。我们为什么要花很多时间研究教理？诸位，你们知道吗？研究教理不是增长你的知识，是改变我们的观念，改变我们的思考模式。就是佛陀遇到事情他是怎么思考的，我们养成他这种思考模式，因为他之所以成佛，他就是有这么一个美好的思考模式。所以你想要做王永庆很简单嘛，你先学会王永庆的思考模式，他怎么想的。你想变成一个阿罗汉也很简单，你就看看《阿含经》，阿罗汉遇到事情他是怎么想的，你以后就变成阿罗汉。那我们想成佛也是这样嘛，你要想想看，佛陀的这个明了的心跟外境接触的时候，他是怎么个思考模式？这个天台宗叫做你要先成就一种大乘的种性呢。这个种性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你的思考模式。你没有这种思考模式，你怎么可能成佛？你说你的种性是小乘种性，你拿苹果的种子去种一辈子，种不出葡萄出来嘛？我讲实在话，你的思考模式是小乘的思考模式，你就做再大的功德，一辈子也是小乘的果报，因为你的种性是这种种性嘛。所以我们研究大乘经典啊，就是去学佛陀是怎么想事情的。他面对五蕴，佛陀也是有五蕴啊，五蕴是通十法界，佛陀面对五蕴他是怎么思考的？所以我们先成就这种大乘种性，是这个意思啊。好，那么我们今天呢，先讲到这里啊。五蕴本如来藏妙真如性啊，把这个古德说观相言妄，观性言真啊，相是妄，但是它背后的道是真实的，你要把这个道把它参透出来。